看到这条视频的，不管是有对象还是没对象的，告诉你们，打呼噜真的很影响和另一半的感情。在我们2个人刚刚在一起的时候呢，我很瘦，所以也不打呼噜。但是胖了之后呢，打呼噜震天响，导致我根本无法入睡。有的时候他还会呼吸暂停。不仅影响自己的身体健康，还会严重影响另一半。那这期视频就分享几个缓解打呼噜的方法，什么戒烟、戒酒、多运动、减肥等等，大家都知道，就不细讲了。很多人之所以打呼噜，是因为上颚的肌肉松弛下垂，所以我们要锻炼这边的肌肉，只需要3个动作。第一个动作，伸舌头，每次都伸到极限，30次一组，每天做3组。第2个动作，舌头围绕舌根旋转1圈，就像是学播音主持时候的口部操一样，先往左，再往右，各30次，每天做3组。第3个动作，张开嘴巴，把软腭尽量往上提，然后保持一会儿，每次5秒钟，30次一组，每天做3组。之前我每天做这些动作确实缓解一些，但是比较难坚持。还有一个方法就是改变睡姿。我每次打呼噜的时候，我老婆就会把我拍醒，然后让我侧着睡，确实能够缓解一些，你们也可以去试试。但是呢，一直侧着睡就会很累，所以呢，我就买了一个飞利浦的止鼾睡眠机。戴上是这样的，别看着戴着丑但是确实很好用用了一段时间，确实不打呼噜了，而且睡眠质量也变好了。它是持续增加吹气来打开睡眠时狭窄堵塞的气道，从而缓解打呼噜的情况，还能自动进行呼吸事件探测，用着也放心。冬天能够恒湿恒温，用起来很舒服，晚上运行也很安静。自从不打呼噜了，我和我老婆白天的精神状态也更好了。打呼噜不是自己的事，也要考虑到另一半。以上的方法大家都可以去试一试。关注我，懂更多。